吃到。人客，来来来，老师你嘛拜托的，来来来来来，恁甲客气，你是看有迄年年啦，最难吃到的菜尾汤，不是最难吃的菜尾汤哦。你要学我哦，人讲看到就去就看到，迄个乌就开枪啊啦哦。最难吃到的菜尾汤。那所以今仔几样菜？菜尾汤。一般去红烧来包菜尾汤。对。但是前看后看，我嘛是看袂出讲，你这叫菜尾。有啊。你这五星级的菜尾好不好？菜尾吼，一般拢会安那敢知道？咱拢会有一挂，有诶啥凤梨虾虾仁呐，吼啊，无就讲虾仁呐，啊嘛有迄个汤哦，素煲汤有菜头加椒啊卵啊，吼，咱来甲包上来嘛，迄只类物件，啊，过来就是讲，咱有红肉，哦，红肉，红菇遐包上来啊，啊，咱要甲结合几样菜，安尼啊，嘿，差不多。老师，你这菜不会做得很不专业，你根本都不是去人诶，他们有灵魂的哦。伊有灵魂的哦，芝麻环节。这下面叫做最难吃的菜尾汤，到底伊的迄个机关是藏伫倒位？好，重点来，有扁鱼。扁鱼。好，过来就爱咱讲的两舌。两爱去用两舌哦。嘿，我对伊卡超有兴趣。啊，这一卡打了滚开，你感觉哇？胖这卡吼，阿娘喂，熬蒸时间配啦。大炒虾仁。个我上爱食的菜头啦，啊，都有小卷嘛，都有囡仔上爱食的迄个椒啊卵嘛。个个敢讲出来？个有迄个蟹通卡，啊，但是念来，我一包摕出来，咱的长辈时代，恁会感觉讲哇，回到迄个阿公阿妈迄个年代。一包买袂着，我以前这个我饲狐狸的呢。啊，无啊，即摆歹卖。对不对？崩皮以前，我那我以前到咧饲狐狸。崩皮过去边讲啊 ？QQ 皮 ，QQ 包。以前我哇，这有典故的哦。人遐你敢知以前的崩皮吼，在我印象最深的，这就是啥喏？要比如讲，阮家狐狸抓起来，啊送迄个送做哩，就是爱蛋崩皮放喺内底，互狐狸食。啊送去甲迄个买煮遐，对不对？你唔捌吃过狐狸，所以你唔知。后来就是讲，你若煮白菜，都一定爱有崩皮，所以我对它印象非常深刻。进来，我就是要食这道的吼，因为我感觉怀念着阮阿公阿妈迄个时代古早味吼。啊，你变哪做处理？咱即马吼，嘿，爱听油先听油吼，爱听油哦，嘿，听油，听油，这还袂，这还袂烫的哦。听油哦，来油，好，老师你讲爱用热油嘛，爱油要创啥？来，咱即马也使。冰鱼你爱煎过吗？嘿，你看一个香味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香了，香味十足。你菜味汤无这味吼，做不出来。老师，你是当时对魔术家放在遮个？所有物件甲落落来着。哦，啊，你人客你有够看到？阮老师拄啊，我讲伊吼，伊已经甲所有物件拢甲放入目屎内底，所以崩皮啦，吼、哦、香菇啦、空肉啦，直接拢甲放落去就好啊。好。起码这吼，你讲放出来了，对。然后勾一点芡，然后两勺芹菜要放顶头。你说这个汤勾一点芡哦？对。真的吗？嗯。啊，我只爱菜，全部汤都无搁芡。啊，所以讲食起来吼，你敢啉汤尔，才较有迄、那个。啊，敢爱人咸鲜爱，咸鲜爱人。嘿，你看怎啊冒烟啊吼？啊，你无够吼？无够。啊，为什么伊敢骗？为什么？这口鼎吼，嘿，因为好鼎吼会较慢嘞。安尼吼，鼎吼，他们讲我用鼎遮久啊。鼎稳定性爱买较稳定性，坦白讲，真的，唔是钱计小问题，因为你买稳定性对你家己也是安全啦。安全第一。米色或冷色，好了吗？好了啊，我拿那个碗。你 OK？ 那个倒落来，倒起来。这个是台湾料理的可爱之家。可爱的所在。那个鸡汁。哈？鸡汁？什么汁？鸡汁。鸡汁哦，嘿，鸡汁，因为咱今嘛骨头汤，嘿，南鸡汁的。啊，我南鸡精该会使。鸡精，鸡精迄袂出味啦。啊，这个鸡精，咱恁到了这打呼无？鲜鸡汁哦，哎、欸，有变的呢。有啊，鸡汁。袂歹呢，迄有鲜鸡汁哦。啊，一点仔盐，啊糖，台湾人爱食点仔糖。对。米素淋较少的啦，两卡、哦，所以加一挂迄、那个。
山脚藤来迄个提鲜啦，对不对？我内行的，你是嘞吼？你加迄啥物？胡椒粉。胡椒粉。无这味的嘛袂使，讲真正，煮的人试咸啥袂准，啊你吃边的人试看嘛。好来，我来。会伤甜，会伤咸无？啊，分无啦，这边怎呢？分两个。我知啦。哦，嘟嘟好。嘟好。嘟嘟好。搁一个秘密武器。要输哦，汤头蛮好吃。一直炸，一直放着的。好来，咱今嘛。安尼好。哎。好。搁继续。搁继续来。哦，那就给他一点五年性了呢。好，来。五连性好，好，咱最后一个秘密武器，什么物件？葱，一罐，这个锅边出，哎，袂使淋伫菜内底哦，好，爱淋在面，边边，嘿，边边，这锅边出，哦，那么好啊，菜袂汤 ，Oh my god， 那个一直泼，哦，这砂锅就是秘妙，直接才可爱，嗯，嗯。Oh my god！ 色香味，非常的可爱，美的一道菜。咱的今仔日这道叫做同派吃到的，上派吃到的，味菜味汤。哎，你同派吃是同派吃到菜味汤，你 OK 没？我们下次美食天地再介绍咱大家好吃的料理哦。